岳华，原名梁岳华，生于上海，广东中山人，毕业于上海音乐学院。来港后投考邵氏主办第三期南国实验剧团，由话剧演员晋身电影圈，以演出大聚合轰动一时。我的性格算是不错的啦，即系唔系好偏激嘅，即系冇咩点样挨，都一上嚟就可以做啊主要嘅角色。我何风先人阿武运，哎，TVB 你又拍了很多电视剧，系啦，天林叔揾我啊嘛，系啊，咁啊，天林叔揾你拍第一套系咩戏啊？第一套系佢揾我拍《名门》。以前我同你又有啲过节嘅，但系阿婷个傻仔，正话又中意你一个，咁都冇法啦。